进场的是本校李嗣岑校长。台湾大学创校83周年校庆，所有的台大人莫不满心喜悦，迎接这个别具历史意义的日子。今年校庆特别值得庆贺，因为本校在4月获得教育部第二期迈向顶尖大学计划，在世界的学术地位也继续提升。大同学，人民在哪里？人民在哪里？台大同学，台大同学，产学合作，技术移转，也大同的感谢。请校长接受我们的请命，我们要为绍兴南街请命。台大推土机，台大推土机，居民在哪里？居民在哪里？台大推土机，台大推土机。全校相当成功的校庆是第二期的迈向顶尖中，除了延续过去的极致动能，我们在策略思维上也做了根本的改变，与国际合设 Intel NDU 研究中心，发展 M to M。绍兴社区的住户在去年夏天收到台大的律师函，要求拆屋还地。这一年来，居民向政府各部会不断陈情，但是各部会都把最终决定权丢回台大。可是台大居然在没有具体规划与相关预算编列的情况下，完全拒绝跟居民协商，直接提告。所以有在绍兴社区涉及的居民，从2岁大到已经去世的，都被列为被告，求偿100万等。不当赔偿、不当得利的赔偿，造成社区居民极大的身心压力与恐慌。我们认为台大应该要立即撤销告诉与居民协商，因为这些居民居住的都是新建于民国52年以前的旧有违建。这些违建的成因是因为当时台北市的人口暴增，必须仰赖违建才能处理容纳这些移民，而他们的努力也是当时台湾经济起飞的基础。所以公家机关在处理旧有违建时，都会尊重这段历史，给旧有违建拆迁补偿或配租国宅。但是法律只保障了他私有土地上的旧有违建的权利，却忽略了国有土地上的违建，这是我们法律的疏失。尽管如此，台大过去在复原外、医学院新馆、管理学院二馆也都曾经是旧有违建的聚落，台大都没有以诉讼的手段要求居民拆屋还地赔款。但是今天台大校方的作为却不进反退，完全看不到敦平力学爱国爱人的精神。我们认为公有土地的利用想象有各种可能的方案，需要被多方研究与讨论，尤其必须兼顾社会正义。台大不是房地产商，不能狭隘的只看见公有土地的所有权与财产权，像推土机一样移平上面的人文与历史纹理。因此我们提出2项诉求，第一，台大必须立即撤销对绍兴社区的告诉，并承诺未来不再对居民提告。第二，台大必须立即与社区居民对等协商，共同规划双赢的安置与运用方案。我们衷心期待身为追求世界白月的台大能够对我们以上的诉求提出正面且善意的回应。居民去哪里？冷血台大，冷血台大，别拆我家，别拆我家，台大推土机，台大推土机。去哪里？居民去哪里？这占用户呢是说，他们并没有拥有这个土地的产权，那是在先前在这边居住的，好，没有取得合法的使用权。那台大照这个法定的这个规矩，要来这个使用这块地作为医学院的研究跟教学的使用，变成就是说，如果说没有排除他们的话，您这块土地没有办法使用，所以逼不得已才做那个排除的动作。那现在所以说我们期待的就是说能不能居民他们的意见能够统整能够用一个一致的这个代表来跟这个校方跟市政府跟内政部来进行协商，那这块未来这个工作会开始展开。好，谢谢。协商的时程表呢，说要协商，那协商什么时候开始协商，什么时候要开始做进行协商的沟通，可不可以请你给我们一个协商的这个时程表，告诉我们说什么时候开始跟居民谈，什么时候要一个一个拜访居民，什么时候你才真的能落实到照顾这些居民的人权。中央主持在医院开了一个协调会，当时台大医学院总务分处的主任钟宝明主任有出席，当时国有产局的说法是，台大如果愿意将这块土地一部分基林地释回台北市政府，台北市政府愿意拨地让这些居民去考虑说做安置的动作，
这块地非常的大，我们并没有反对台大去使用这块地，因为它有很大部分是历史宿舍。我们只是要求台大在使用这块校地的时候，要留下一块空间，能够安置这些居民来使用，不要让他们留一所。刚刚总务长说的好像很好听，但事实上我们在这个田野一年多以来，我们从来没有任何台大的人来跟我们沟通过，没有任何台大的人去社区了解过，没有任何的迹象让我们知道台大有在做任何事情。台大直接提告，现在已经很多居民，他们诉讼程序走到测量了，你们知道吗？走到测量下一步定验，你们觉得居民有权上诉吗？基本上，如果说台大没有获得政府的授权，我们口袋里面没有东西，那我们拿什么来进入协商？因为现在目前为止法定的要求就是要排除占用，这是基本上。如果说台大没有获得政府的授权，我们口袋里面没有东西，那我们拿什么来进入协商？因为现在目前为止法定的要求就是要排除占用，这是。总务长，不好意思，想要问一个问题，就是说那个。您刚刚说这块地要作为教学跟研究使用，那是不是可以再具体说明一下，到底这个计划是什么？然后为什么在二十多年之后，这二十年之间，你们都没有任何动作，到现在六十年，不好意思，同学，六十年以来，你们都没有任何动作，到最近才会开始对居民提告。是台大在这个区块要开发的时候啊，那这个政府编列预算，那有跟政府申请的这个计划。那在跟政府申请的过程中，那由于那个政府的预算编列的状况不如理想，所以一直没有办法去做实际的开发。那目前为止呢，现在台大由于这个空间的窘迫，现在台大的这个开发呢，可能不能去依赖政府的预算，未来呢，我们要想办法集资，那透过这个校友的募款，或者是社会上的这个资金呢，我们要来开发这块地方。对，不好意思，总长，你还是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就是具体的计划到底是做什么？台大那个我台大医学院的副院长，有关医学院的规划，我们早期就已经规划好，就是要让几个系所搬迁过去。目前护理系馆在徐州路的那个国际会中心旁边的护理系馆，已经界定为是一个危险建筑，不算危楼，但是危险建筑。他们在那边也待了40-50年。所以我们有很多系馆，你要考虑到不是医学系的同学，还有很多其他学系的同学需要我们照顾，像护理系、医事技术学系都还属于医院里面的空间，占用医院的空间，那医院也要发展，所以我们医学院势必要找出适当的空间，让这些学系还有新成立的研究所能够找到他们该有的家。所以我希望同学也要了解，医学院的规划不是天上掉下来的，是很早以前就有这个规划，我们也是为了同学着想，在那边规划成是一个校区，不是一个高级建筑或高级的研究单位，我们还要预留草皮让同学可以使用，这是一个校园的保护站。居民不是建商，拒绝写案校地啊！居民是长久来。好，那今天我们大家都已经看到校方所谓的诚意，你们知不知道里面建商有20户已经被建商跟大家说明一下。跟大家说明一下，建商的事情我们并不是不知道，我们非常的清楚。对居民而言，他们根本就无所谓，他们只要可以住就好。那今天台大他的作为是，他先让建商去谈，然后自己呢就跟建商说不要，之后就直接告居民。请问大家，如果你是居民，你会有什么想象？你会不会觉得台大跟建商乱搞啊？那我们今天台大觉得，我们当然也不希望校地被都更掉。我们刚才一再强调，我们希望这个校地是校方可以先跟居民聊。我们没有采取这个法律行动的话，这些当地的居民认为说，我们没有宣称这个地是属于台大。真的吗？真的吗？校方可以先跟居民协商协调。其实，在3-5年前的时候，就已经有当地的居民跟建筑公司在那边开公听会，医学院也有派代表，我就是其中一个代表。我知道，我非常了解这整个来龙去脉。我们也很了解，我们的重点从来就不是台大保卫校地这件事正不正确，我们认为非常正确。我们的问题是，台大保卫校地同时完全没有考虑到校地上的居民，他完全没有考虑到校地上居民的感受，没有考虑到这些居民住在这边这么久，他们之后到底要何去何从。台大要做的事情非常简单，他在去年7月寄了传真信函之后，居民就到处陈情，不管是政府单位，不管是立委，不管是学校，都尝试了，没有人给回应。大家的结论都是，你们安静一点，你们捣乱的话，就赶快叫你们搬走。